器。那材质编辑器快速键是按 M， 然后如果你要在界面上面找呢，就是在上面这边主要工具的这个工具列里面有一个这个材质球的，它叫 Material Editor， 你按下去，你的材质编辑器就跳出来了。那有可能你跳出来的不会长这个样子，你跳出来的有可能长成这个样子，长成这个样子，这是另外一种形式的材质编辑器。Max 给你2种形式的材质编辑器来用。那我们先把它切换为传统的，在 Mods 里面可以切换，切换为第一个这个 Compact Material Editor， 切换成这个传统的。切回来之后，稍微把我的这个看一下。进来这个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画面上有材质球，那随着我选下面的名字会变，0102 default 的名字。那材质球有很多种类，你在这个右下角这个 Standard 按下，它就会跳一大堆东西出来，那这边最主要是有一个叫 Material 的卷帘，你看下面有 Standard， 然后下面有 Advanced 什么一大堆。其实我们现在基础的课程呢，会讲的只有这一个 Standard， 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材质球，然后还会讲一个 Multi Sub， 我们会讲这2个。那我们会先从 Standard 讲起。那还记得我们上次是直接用拖拉的方式。把图指定进来，好，那我们再做一次这样子的动作，看图片，我们再做一次这样的动作，拖拉进来，图进来了，那它进来，我们这样子拉进来的时候做了什么事情？其实它就是帮我们把一张图贴在这个 diffuse 的地方，我按一下。后面的这个框框，它会跳很多不同类型的贴图，贴图里面有分2D 的，有分3D 的。我们今天会讲一部分，那我们也会讲最重要的就是这个 Bitmap。这个 Bitmap 就是你自己去找一张图来贴，所以我用了 Bitmap， 它就让我去找图，我随便找一张图，这张好了，那你就可以在材质9里面看到。这样子的图贴在球上面，这样子。那这里呢，它已经帮我们做了这件事情了，就是你把图拖进来的时候，它就帮我们产生了一个材质球，把图贴上来，指定好，然后丢给它。如果我们自己要做的话呢，我们要先从一个材质球指定给物体，一样你可以直接用拖拉的材质球就会指定给物体。你把材质球指定给物体的时候，这4边会有一个白色的小三角形，代表的这个材质球在场景之中是存在的，其他的材质球都没有，所以其实它们在场景里面不存在，你只在这里看得到。如果你不选呢，它就会是空的；你选到了，它就是实心的。跟你讲说，你现在选到的物体的材质是这一个，那你也可以利用这个吸管去吸它，它就会换到这边来。你也可以用吸管去吸，那没有材质的就吸不到东西，就这样子而已。好，那我们刚刚再把我们的材质再找回来，贴上去，我们再贴上去。那你可以看到现在，虽然我的材质有指定给它了，可是图没有出来。图没有出来的原因就是有一个开关没有开而已。就是这个开关，一个叫 Show Shader Material in Viewport， 这个开关你按下去就开了，就开了，就是这个开关就决定说你的贴图要不要秀在画面上。你会觉得奇怪，为什么还要这个开关来烦我？你直接秀出来不就好了吗？因为之后你的画面会有很多物件的时候，这个开关可以把效能拉高。你不要显示贴图，效能会变好。因为你不可能永远只在这么单纯的环境下做事。好，那我们再稍微来看一下，我们今天刚刚有提到说，我们讲 diffuse， 我们会讲高光
高峰里面，这个 specular， 然后我们会讲opacity， 我们会讲bump， 我们会讲4种。diffuse 是最好理解的 ，diffuse 就是一个物件表面的颜色。那如果你不用贴图的方式来做的话呢 ，diffuse 它就是一个基本的颜色，可以用调的。那跟这里一开始我们讲到的这个有什么不一样？一开始的这个东西，它只是一个表面上的，如果它没有材质的话，那它就以这里的颜色当颜色；如果它有材质的话，一定就是以材质的颜色为主。所以，即便是现在你这边不管变什么颜色，它都不会变，它的颜色都不会变。但是在显示的时候，线架构的颜色就依照这一个，就这样子而已，一律以材质的颜色为主。那你材质的颜色现在是这个颜色，然后我们把下面这个 diffuse 贴图打开，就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画面。那这个按钮呢，这个产生把贴图秀出来的按钮呢，它有阶级之分，因为你下面有很多种的贴图类型，所以你在每一个里面它又会有这个。你看我进来的时候，这个家伙它就不亮了，就表示说我现在秀出来的效果是以这个材质球为单位下去秀。如果我今天进来这边秀效果，那是以这一个 diffuse 贴图下去秀。那现在看不出来，因为其实就是一样的。我们可以把下面这个，比如说我是 specular color， 我再去找一张图，找另外一张，这个正常也行。好，这个。那我现在同时有两张贴图贴在这个物体上了，我想要看这张贴图的效果，我就进来这个贴图按秀，它就会秀这一张贴图。那如果你在上面按的时候，就是秀这一整个材质球最后呈现的效果，有这一些区别。那我们知道了 diffuse 就很简单的是表面的颜色之后呢，我们再稍微讲一下 bump 是什么东西下面这个贴图的部分呢，它的操作模式啊，就是其实主要就是后面这个栏位，只要你按着滑鼠就可以移动它，就可以拖移，就可以移动它。你可以直接拖下来，然后就可以用拷贝的或者是交换。第一个不要理它，先不要用第一个，如果你不是很熟的话，第一个其实你还蛮容易搞混的，所以你只要用拷贝或交换就好了。我们用交换，它就把它放过来了。那你贴在bump上面呢，你就可以看，它现在表面有凹凸，bump就是凹凸的意思，凹凸不平的意思，这样子。那我们给它的这张图呢是彩色的，它会自己把它转成黑白，它自己把它转成灰阶，它其实是用灰阶来看效果的，这样子。diffuse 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已经知道了，所以你可以直接玩这个bump。然后你玩bump的时候呢，比如说如果你想要换其他类型的材质，你不知道怎么清掉这个东西，你可以把下面这个浪直接拉上来，然后它就会这样子，就直接把它清掉了。你就可以再进来，这里面有好多东西可以让你玩。你可以去找一些有的看起来奇怪的东西，你可以用。你不一定要只用 B-Map， 你可以用其他的，比如说你可以用 Dent， 效果是这样子，你都可以用，你可以用来试看看，让它会有相对应的参数给你用。那在这一个画面里面比较不清楚的是，你进来了贴图的这一阶层之后，你要怎么回去材质球的那一阶层？因为它其实有阶层之分。我这个是贴图的那一个阶，那我这个是贴图的那一个阶，它其实是有阶层之分。那这一个按钮就是让你往上跑一层，它只有这个按钮是让你往上跑一层。所以如果你
比如说你这样点击了，你就进来了下一层。那如果你要回去呢，你只要找这个按钮就好了，就是上一层这样子。那请大家练习一下bump的部分。你可以把你做好的材质指定给这些东西，所有的这些物件啊，你都。